小米这里有啥都有呀，空气炸锅、电饭锅、洗牙器、电动牙刷、剃须刀，还有锁，最重要要钱挣完。你们有样机吗，兄弟？5匹的，能打多少平方啊？80。那咋弄？就盯着。就盯着。多少钱一碗？6999。能开票不能？可以。今天支付都是这儿支付的，你数数吧，应该14张都够了。13998。张小刚，今天俺估这烧烤味的卤味全牛火锅。今儿个8月27号，4天以后开业。先给大家看一下这2台空调是跟着位置装的吧？这儿一台，那儿一台。这重新开业，说啥的给俺给我赞助2台大空调。这是多好了呀！这将来都是真大这块是吧？啊，反正你哪去买的？改到清真寺。给大家看一下新布置的环境，以前都是小桌，现在全部换成4人台了。这一边是6张，坐24个人，这边也是6张，中间还有3张，然后还有3张8人台。这要是同时坐满，能坐多少人呢？84个人。这是俺估的菜单，主要是3斤的菜单，因为后边写着3斤起拼嘛。还有个单人单给大家拍一下，这是单人锅菜单，单人锅是1斤都可以起拼，还送2份酸菜，烩面免费。屋里边是能坐84个人，如果说真是人多了坐不下的话了，将来外边还是可以坐的。这原来的桌子呀，这些桌子还可以用，就是牛肚。这不后楼啊，真大呀！不如拿刀给它立一块妥了。牛头肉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牛蹄儿，这是牛脆骨。好，这是盘肠。俺给我上菜了，给理发了锅。今天烧烤味的卤味全牛火锅。你像这叔叔上来，一般煮点什么都管吃。3分钟。来吧，缺一项都准备开始拿味儿。行。这姑父你这天天拿味儿，今儿我来拿，真是新锅的味儿。哎呀。哦。这块太大，给大家看一下盘肠。盘肠更入味了。这块是不是太大了，姑父？人家要来吃，会不会也约我们这块大了？这是脆骨，大家看这块是不是有点大呀？趁不开业之前，视频先发出，要大家提意见。这天实在有空调，没空调坐这太暖和了。是。再给大家看一下牛肚，大家对牛肚有没有这个认知啊？牛肚是比牛肉要贵的呀。这是牛蹄，这是牛头肉。咱这啥头嘞？这是咱的。这叫灰色。能看死。能干啥？多少年纪染发就是不自信了，嫌自己岁数大老。吃盘肠是最。是吧？我刚才我都说了，盘肠咱今儿个下的太少了。给大家说一下，吃到这时候了啊，恁这里边吃半截或者吃2/3的时候，煮盘肠是最爽了。今儿个是试嘛，不好了就是那不得了，只管调嘛。味儿是干着调。哎，这肯定不是咱最终味儿。哎，就你开业了之后，人家过来肯定也会提意见，不管提啥意见你都要听。